涉世未深呀、啊！哎呦我的妈！这玩意儿上坡下坡的，你不得稳稳当当的呀？啊？手游的我玩不起，半自动的我可行，让你们看看什么叫身轻如燕。哎呀
长得又松那小子，你旁边长得跟扁麦沟似的，你搁那晒什么脸？你长得呀，不愿搭理你，你还搁晒脸是不是？现在就你俩还吃盒饭呢，也不知道瞅着你。